要心理建设哦。但是呢，这个是怎样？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真的啊！不是说啊，师父，虽然环境很困难，可是我们可以幻想。不是啊，是真的啊，是真的啊。那从这个开场呢，我就要跟大家提到，就是说，很多人这个不了解佛法，所以呢，他想到学佛，想到修行，他就会觉得，哎呦，好痛苦哦。哎呦，什么都不能做，去那边呢也不能吃肉啊，然后也不能这样，也不能那样，好苦哦，这样对不对？所以他认为呢，来道场呢是受苦，这是第一个，自己观念不清。第二个是这个怎么样？观念不清还拍电影，还当导演，还写剧本。那么呢，当要写到这个佛教写到这个出家人，写到这个禅修者的时候呢，因为呢他不知道，所以呢他就这个怎么样，只能照他想的写，只能照他理解的写。所以呢我们因为我现在教书的关系有时候呢为了要这个了解现在的这个学生尤其在大学教书，要了解年轻人的这个动态偶尔呢一有新流行的东西呢，也要问一下说不你在讲啥，不然会落伍比如说呢，我常讲的就是这个我这个讲那个最受欢迎的明星呢，我只能举杨丽花。讲出这个就知道我的年纪了，对不对？那现在好多新的明星我都不认得所以呢，当我要举例子说，你看那个最有名的杨丽花，只有老班的老班人家也请了，笑脸的他就觉得谁呀是不是？好，所以呢，这个电视电影都一样，他演给人家看，所以呢，你去欣赏这个戏剧的时候呢，你静静的去看，你不要被戏所迷被戏所迷就是你进入那个编剧还是那个导演的心理的情境，他认为喜欢的你就喜欢，他认为不喜欢你就不喜欢，然后呢，他认为应该厌恶的你就加倍的厌恶，然后他认为应该高兴的你就加倍的欢喜，那个叫做入迷，而且是被什么所迷？他的境界有多高，你就迷他那个境界，还不是你的境界呢？那如果你会看，你就静静的看，他是怎么想的？他对这个事情他是怎么看的？这样的事情他是怎么理解的？所以你可以看出这个导演还是这个编剧的怎样人生境界，跟他的生命的视野，你从他导的戏你就可以看得出来。那么呢，回复到我们平常生活中，一个人嘴巴讲什么，就是他心里想什么。所以你从他嘴巴讲什么呢，你就可以知道他在讲什么，他心里都在想什么，是吧？所以呢，如果说呢，在电视剧上呢，在电影上呢，描写说哇，去出家啦，还是呢去禅修啦，好痛苦好辛苦不能证明什么，就是证明这个导演跟编剧不懂，就这样，就可以证明这件事情，是吧？所以呢，我要跟大家讲呢，来这边呢是享福的，你们心态呢一定要完全转变，来这边真的是要得快乐，佛法就是要让众生快乐。你说可是为什么修行那么苦？什么修行苦？不修行更苦不修行更苦那么呢，所以我就用什么呢？用我们在大家耳熟能详的心经我们常常念的嘛有些人呢没有学佛，但是呢他学书法的时候呢，有时候老师会叫他们写心经。那么呢，历代书法名家呢，有些都写过心经有些呢也是很虔诚的佛教徒，对这个佛法呢有很深的造诣。有些书法家，那有些书法家本身就是这个怎么样出家众，对不对那个好像怀素智勇有没有？那就是出家众那当然这个怎么样写《兰亭集序》的那个王羲之，当然他不是是不是？但是呢，写书法的时候呢，也会练习。所以呢，我就用大家耳熟能详的心经呢，做我们整个佛法修学的一个总纲领跟总次第那么呢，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对不对？摩诃般若波罗蜜多，摩诃呢是大这个般若是什么？智慧，它是梵文翻译过来，大智慧
波罗蜜到彼岸。只有透过智慧呢，才能够从此岸到彼岸。那你说我在这里好好的，我干嘛要到对岸去？心经前面的一段话，心经是什么？心就是心要，它用200多个字呢，把佛法的心要呢，完全充分的表达出来。啊，尤其呢前面一段已经差不多呢，所有佛法的纲领都出来了。啊，那么呢，开头怎么念的？观自在菩萨，对不对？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好，这几句话就够了，我们就可以完全来体会。那观自在菩萨是谁？观世音菩萨是谁？你不一定要了解他，但是呢，我们可以把它当做 X， 还是某甲啊？因为在佛法的这个怎么样观念中呢，告诉我们每个人，人人都能成佛，每个人都能够透过他自己的努力，得到某种生命非常尽善尽美、至真至美啊，非常好、非常圆满的境界，每一个人都能。所以呢，观世音菩萨呢，你不用去想远在天边、高高在上的那一个，你可以把自己的名字代换进去啊，比如说呢，法清师，对不对？对不对？是法清，对不对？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你就把它带进去。还有呢，素仪，对不对？还有呢，香美素净，他是我们之前的那个，好，那他可能很低调对不对？我们等那个结束的时候，大家再互相问候吧，好，那么沙美，对不对？你都可以把名字代换进去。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对不对？所以观世音菩萨是谁没关系，我们在以后学佛的因缘呢可以学，但是你把它代换进去，每一个人都可以是，只是现在呢，有些人还正在努力当中，有些人呢已经快要到目的地，有些人根本不是，有些人就已经是。好，那下面是什么呢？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就是呢，他的智慧如果能够到一种非常深彻、非常深刻、非常究竟、非常透彻、非常圆满的那种状态，那么这个智慧怎么样？它得到一个功能，那就是照见五蕴皆空。好，最后一句是结果，是我们所有每个人都希望得到的境界，怎么样？度一切苦厄。所以佛法是要我们怎么样？离苦得乐的呢？怎么说来修行会痛苦呢？所以大家呢心里一定要建设，来这边一定要很高兴说我要去享受，我要去享福了有像这怎么样？小学生第二天要去点烛的心情，是不是？以后呢，你们学佛啦，还是到寺院还是参加禅修都能够培养出这种心情，那就怎么样？那才代表说怎么样？尝到佛法的滋味。那如果每次呢要去想到明天要去说还是说你个来去干嘛来逼？没你想要去那阵的一时糊涂是讲人都在招歹势没去这可怜的，对不对？那你就这样学得不到地，你每次想到就你在想为心花地一直欢喜起来，一直欢喜起来，这才叫做学佛学到位了。我有时候也会有这种感觉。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就不知道为什么，从内心里呢涌现一种欢喜，觉得自己境内贵干要澎湃那样，那贵干要好那样要这样是不是所以呢，想要来学佛想要来参加禅修，心里呢要欢喜。好，但是呢，你说师父我还没有呢，那怎么办？好，那在这个课程中呢，就负责要告诉大家我们有一些观念如果没有调整，我们有一些行为呢，如果没有矫正，那么其实是怎么样？那个苦恼的原因开始被累积之后呢，一定会造成苦恼的结果所以《心经》里面讲，度一切苦厄，学佛是为了离苦得乐。那你说，哎呀，师父你说乐那我是觉得说我想吃什么就能吃什么才叫做快乐。我到去行一定要吃素那这样怎么会快乐呢？那么他这句话呢，就透露出什么呢？他认
为的快乐是怎么样？随心所欲，想干啥就干啥，是不是？那佛法的快乐啊，它是建立在什么呢？建立在正确的行为。你只有正确的行为，你才会得到真正的快乐。如果你是为所欲为的话，那会怎样？好，那如果说吃素哈，我们比较，我再换另外一个例子哈，比如说男女之间，世间的男女哈，情感，男女的情感呢有一个特质，什么样特质？一对一，是吧？世间男女情感的特质是一对一。那父母对小孩呢？有些家里是独生子，有些家里很多小孩，然后你兄弟姐妹多，你是不是可以一对多？是不是可以多对一？对不对？在那么多的情感当中，只有男女之间要组成家庭、要建立婚姻的男女的情感关系，它的特色就是一对一。所以如果你说那学婚足艰苦呢，要一对一，要了解吗？要一对一，我的情感丰富，我要一对多，是不是？我这个体能很好，我要一对多，这样我才能快乐。所以学佛呢，很这个怎么样？很不自在，很不快乐。好，那我告诉你，一对多，在现实的人间很危险，有没有感觉？你想一对多，人家想一对一，你就麻烦了所以我最近看报纸，不是那个什么那杀人有没有？他杀到整个那个血都流满地啊？为什么？就是他男女关系不单纯对不对？跟前夫离婚了，又跟前夫好，然后他现在，然后跟现在的丈夫，然后怎么样？然后又跟前夫，然后这样弄到后来不知道是哪一天吧，要怎样，那就我也没有时间跟体力去记那么清楚，不知道谁杀谁反正就是有人死了，有人被杀了。我都不知道是前夫去杀谁，还是干嘛，就弄乱了。所以你说一对多你才能快乐，那我告诉你很危险，因为你想一对多，人家不肯跟你一对多，人家要跟你一对一，是吧？所以我常常讲说，你为了要保护自己你也不能乱讲话呢，你不要存心讲话，人家打你。那有一次呢，这个有一个人我们这几个人在谈话，然后那个人很聪明他就讲说，我都常出国那回来的时候呢，家里人就跟我讲说，我现在有什么连续剧，现在有什么连续剧，你赶快看。他说那有啥好看？那种情节是这个怎么样？看了一个呢，就知道后面的。他家里就说不要，这是多好看。我就来看那样，你看这个样，就怎么看好，那么呢，看到一下他就想去上厕所，然后他就说基本上等你这找到一点能怕那样，他就讲了这句，然后他就去上厕所这样上完厕所再摸一摸回来，然后他家人就很高兴哇，你跳得很准那个女的刚刚真的被打了一巴掌他说你怎么那么准？他从刚刚开始所有的表现都是叫人家说你来打我，你来打我，你来打怕，你来打怕那样，他就是讨打。要了解吧？所以那个人呢，他就是很聪明，他智慧，他反应非常非常的快，是不是？所以我常常讲说，人被打好不好？不好。打人好不好？打人不好。我没有说打人是好的对不对？但是中国有一句古话说，君子明哲保身。你为什么连不被打的聪明都没有？这样了解吗？我不是说他打人对不是，他打人不可以，绝对不可以。但是生命你为什么搞到被他打？所以那个家暴的有没有？我不是说被家暴的那个怎么样讨打，那个家暴人家的呢，那个是什么？有理由的，他们两个都不对。第一个，那个就长得一个劈腿相，为什么你要嫁给他？然后你再哭，他那个长得就是会有外遇的样子，你为什么没有看清楚？是吧？所以我们说，在佛教中呢，他就很有时候他就很直接讲，不邪淫戒，就在家说不邪淫，你就一对一，男女关系你就一对一。你说中国主宰学佛好不自在我们就仔细分析了。第一个，避免危险，对不对？再来呢，对方如果
有外遇，你是不是心里会很痛苦？对不对？很痛苦。好，再来你说哇师傅，那这样我知道了，不然我们婚前就讲好，我喜欢劈腿，那我也容许你劈腿，好不好？我们两个互相劈腿，对不对？那我告诉你，这样子是动物，不是人。这样子是动物，不是人。那有人说我要给他，我做动物嘛，我要给他，因为一般就说人是动物，对不对？对不对？没说动物是人，但是我们人是动物，人也是动物。好，你要去做动物，只有动物它才不会管这个。那你说我要去拿书啊，我要去拿我不学佛才自在，错。如果呢，你的心、你的智慧呢，你的智慧之眼呢，能够更清澈，能够更直接的观察，它那个我们人生，我常常讲有3种关系，一个是上，一个是这个怎么样，对上的关系，仰望你的长辈嘛，是不是？一个是平辈，一个是晚辈。往上，它是这个怎么样？父亲跟母亲，男跟女，阴跟阳结合之后产生。产生之后呢，你要孕育下一代，也是男跟女。同性恋这个区块我先不讲属于情爱这个区块我先不讲它在整个能量学上就是1对1。所以呢，如果你在感情上，在肉体上出轨，第一个是怎么样？你的能量身会破掉。影响的是什么？影响的是身体，影响的是财运，影响财运所以我跟你们讲我刚刚不是讲导演吗？你去看很多导演都很有才气他为什么？那个李安有没有？李安他电影能够卖钱，告诉你，他有一个其中的原因是怎么样？他的婚姻关系很好，你们知道吗？那么呢，在影剧圈里面呢，越有才气的人怎么样？他的那个感情生活越混乱，身体不好，拍出来的片子慢慢境界就不高了，就是53恶意的，不知道他演什么，一些噱头，然后搞笑，然后还是弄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然后不怎么卖座，身体啦什么事业什么等等，所以呢，从能量身上来讲，一个人有智慧，如果他要走感情，他要组织家庭，我这不是老古板你为了对自己好，你都要1对1。那我举这些例子呢，只是从具体的例子来告诉大家说，佛陀要我们学佛是要我们快乐，那如何才能真快乐？所以呢，我就拿出经典的还有一个概念经典呢在赞叹佛陀说法是这个怎么样？初善、中善、后益善。刚开始过程到结果都是最清净，都是最正确，都是最好的。这是一种诠释的方法。一种是怎么样？它的动机、它的过程、它的结果都是好的。那我们呢，把初善、中善跟后益善的这个善呢，把它改成乐。学佛是初乐、中乐、后益乐。那么世间所有的人，其实我跟你讲今天其实在外面的成长团体也很多啦，成长课程也很多，对不对？对呀，很多很多很多。那为什么有些人要花好多钱我听说有些要花好多钱才能上课，是不是？大家为什么辛辛苦苦赚的钱要花那么多的钱呢去上课？如果你没有得到受用，你没有得到利益，你去上堂课。如果你去都是吃苦，你上堂课，你不会再去，你乃至呢一次被人家拉去，你第2次你打死你都不敢去。所以每个人在做任何的事情，他本来就在追求快乐。所以现在我只是告诉大家说，学佛透过智慧的听闻智慧的语言，思维智慧的内容去执行智慧的方法，你才能够从开始快乐、过程快乐到结果，通通都是快乐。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每个人都在追求快乐，那会有哪些不圆满的快乐？刚刚开始快乐，过程很糟糕，结果很悲惨，有没有这种快乐？有，比如说吸毒，对不对？我们呢这个怎么样？
好，这个十几20年前嘛，哦，应该60年代在美国，那时候不是流行嬉皮吗？对不对？那嬉皮怎么样？嬉皮其中的一个特色就是吸大麻。那吸完大麻以后呢，因为我没吸过嘛，对不对？哦，听说飘飘欲仙，哦，飘飘欲仙。那所以呢，就有一个这个科学家，这个美国这个科学家呢，他就怎么样做研究？他怎么个研究法？他说呢，吸了大麻之后呢，心里会产生快乐的感觉。那你知道他接下来他怎么下一个连结跟结论，你知道吗？他说那个什么佛法的禅修就是像吸大麻一样，这样懂不懂？像吸大麻一样也会快乐。所以呢，要得到快乐呢，不用去禅修，吸大麻就好，对不对？对1/3。一开始吸大麻很快乐，可是第一个国家要抓，是不是？比如说呢，我们到马来西亚去讲课，他那个下飞机之前他就给我们填个单子，那上面有一句话：携带毒品者依照马来西亚国家的法律判处死刑。他就警告你不要给我带这个东西进来。所以你说吸毒如果跟禅修一样快乐的话，那至少第一个他付出很高的心理成本，第二个大麻要拿很贵，第三吃了上瘾，越来越麻烦，家破人亡，妻离子散，没去枪毙的话，要拉去那个什么勒戒所戒毒，弄到这怎么样，一生身败名裂，然后什么也不能做。你为了尝到一点点快乐的甜头，你要付出后面那么大的成本吗？那我们来禅修呢，会不会被抓？国家法律禁止禅修，没有啊，要不要付钱？不用啊，你不但出来这里不付钱，你在家里你只要拿个赌单，你做起来你就可以得到快乐呢。所以如果吸大麻的快乐跟那个什么，如果现在是讲如果跟禅修的快乐是等同的话，你干嘛要弄成本那么高的？要干嘛弄心理负担那么大的？每个人都要快乐啊，是不是？再来，吃药所得到的快乐是怎么样？人的身体人本来有自我制造生产快乐的能力，好，是不是？人自己本来有人的心本来可以制造快乐，他有这个能力。他呢，越吃药怎么样？吃药就快乐，吃药就快乐。还有其中一个很糟糕的副作用，接下来我们不会制造快乐。所有制造快乐、生产能力的生产快乐能力完全丧失。所以呢，我是看这个资料刚开始吸会觉得飘飘欲仙，各种什么放松不再压抑什么什么等等的。不吃以后，他又想要得到那个境界嘛，那他又不知道怎么得到，对不对？那个药效没有的时候，他是更沮丧的嘞。那沮丧他怎么办？我又要得到，那我又不这个怎么样锻炼自己能够得到快乐的能力，所以怎么样，我就开始怎么样又吃，又得到快乐了。那么这2次3次以后，身体呢还有耐药性，刚开始吃1颗得到100的快乐，对不对？接下来要吃2颗才得到100的快乐，100分的快乐。到后来吃5颗、吃8颗，到后来人吃死了。所以初乐中苦后苦。那佛法是什么？初乐、中乐、后意乐，它整个过程都是快乐。所以呢，一开场这是我们这个怎么样？这是春季班还是秋季班？秋季班是吧？一开场就要讲什么？学佛是要学快乐，就是要你们快乐的，心态要转变了不要每次3件的说，那个来，再见，后面来，不可以这样你要像小孩子这样，要意思说当时，时间要到呗，这样吧，是，对不对好。那么呢，讲到快乐，佛陀告诉我们的是，因为我们想错了。因为我们做错了，所以现在的生命，如果你觉得你
现在的生命你不满意，现在的你不满意你现在的自己啊。那么，在因果规律当中，所有不满意的结果，绝对是被不满意的原因所累积出来的，是吧？那如何才能得到快乐？就是从现在开始，把那一些原因拿掉。所以现在我常讲说，大家进禅堂，如果刚开始坐下来很不舒服，对不对？我说，拜托，我们责任弄清楚，责任理清楚，那是你以前本来就腰酸背痛，跟我无关。你不是来这边才痛的，你在家里也痛啊。那在家里痛没办法，就动来动去，动来动去，因为没办法，又没有好的观念，没有好的方法，所以他们拖命，对不对？平常是过日子去拖命嘛。那现在怎样？得到了好的观念，那我请问你，好的观念就是一念呢，是不是？但是呢，我们可以去做一个例子，就是说，像一盆脏水，本来你都是脏水一直进去嘛，所以呢，那盆水呢又脏又臭又浊，哇，那个真的不得了啊，那个整个都很糟糕。那现在是怎么样？有好的观念，但是那好的观念，那个清水进来，一滴清水跟一缸的那个浊水，哪个力量强？当然是浊水的力量强，但是无论如何，跟之前也不一样了吧？以前进来了也是脏啊，出去的脏啊，里面通通都脏啊。那现在是怎么样？进来是干净的，进来是干净的，然后怎么样？脏的要等它慢慢澄清，慢慢捞，慢慢去掉。那是不是要有时间？是不是要有过程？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学佛，第一个观念改变，得到好观念。但是你就不能讲说阿叔啊，好阿妹阿妹。好啊，妹，我说你好啊，妹啊，你问你家己啊，你问我，好啊，妹，那阿妹，你过去无始生死以来，花那么多的时间弄成一个那么不好的惯性，是不是？那你现在观念进来会怎么样？第一个，不知道，永远没希望，永远没出路嘛。那知道到做到，知道。做，然后呢，到出去就到彼岸，这个中间你是不是要去做？所以你没问我讲师傅，阿伟，我伟，什么我伟？你认真做，你每一念都认真做，你每一个动作你都认真做，水到渠成，是不是？所以你不要问我，你问你自己，每一念有没有放过？每一个行为，每一个动作，每一个语言，有没有都空过？没有空过，那就怎么样？那就看你过去累积多少，现在努力多少，用什么样子的速度，如何把一些的这个怎么样澄清？那么呢，只要你开始注入了新的观念开始呢实施新的这个行为，怎么样？生命就开始转变了啦。至少怎么样？加速恶化的那个速度怎么样？会慢下来。恶化会怎么样？会减缓。那你不要看到说我怎么还在恶化，你要看到变慢了。好，那我再请问你啊，那你加入多少？你的快，你的那个好，你加入好的速度快不快啊？有些是慢慢的，听了以后回家要想想才做的；有些是听了立刻做的，对不对？再来做多久？是不是？好，那么呢，我们在春季班。主要是谈什么？谈色身。秋季班主要是谈什么？谈心。在心经里面讲，照见五蕴皆空。好，那我们现在呢，如果还没有佛菩萨的智慧，那佛菩萨智慧的那个境界跟那个内容跟那个能力，我们不太能够知道。但是呢，在经典中透露一个讯息，甚深般若智慧是怎么样？